这是公视第一台，刷落来请收看咱的新闻。台北市跨年舞台25有做工仔人为应价摔落死亡，工地雪2七条复工，有机关这期市府是为了赶进度。二八有登山客爬立一段山路，说疑似出现高山症，加在今仔日出动直升机救援落山送病院。婚礼启动农会今年年尾奖金创下新高，平均超过10个月，昨着员工领到正百万的年尾奖金。观众朋友平安，欢迎收看1月7日公视台记台 AM 新闻，我是郭碧君。顶个月25，台北市跨年晚会舞台发生公安意外，一个做工仔人为应价摔落死亡。虽然劳检处迄天就要求部分停工，不过27下晡煞着同意复工继续工程。有机关着这期是为了赶跨年的工程进度，才老错着复工。台北市长周万安讲会追究责任。劳检处是讲是有确认现场符合治安法了后，才同意复工。打出对舞台一类第的相片，担任台北跨年晚会主持人的艺人露露黄露主因，伫面册写对无名英雄致意。去年12月25，台北市跨年晚会主舞台搭建工程，发生一个工人嘛是甲团主唱的36岁查甫人，为15公尺悬的铁架落来，送医抢救救无转来。台北市长周万安初时表示，厂商有疏失，会追究责任到底。感到非常遗憾，而且一定会究责到底。劳动局初步回报。厂商确有疏失，第一时间我也要求启动关怀机制，同时隔天他们就到中立去问问家属，并提供慰问金。如果发生事故，虽然北市劳检处迄天就以部分停工处分，不过27下晡就同意复工。民测专业雅思实验答问这个重大公安事故，会当伫24点钟内完成劳检申请复工，个核准时间。不过相关部门煞甲家属讲，劳检报告爱30天，劳检处赶紧搁再说明。已召开复工审查会议、书面审查及现场查核等3阶段最严格标准审定之，确保施工环境、工作者安全无虞，实准复工。赶着要跨年啊，不要让那个市政府丢脸啊，所以就马上就草草的就让它复工了。一个生命就这样子消失了，不是说你市长出来讲一下，我们一定会究责。那究责救了10天呢？那责还在哪里？劳检处初步认定事故发生迄当时，雇主无确实使劳工绑安全带，会依法追究厂商的责任。嘛已经加紧下步写重大责灾报告书。可惜话是讲，后礼拜3相关单位会召开重大灾害检讨会议，查清楚状况甲责任，嘛会注意调查进度。毋若讲爱护家属真相，也希望未来莫阁发生类似的不幸事件。记者综合报道。顶个月28，一个姓黄的查某登山客伫咧网路顶加入爬山团，8个人去爬南一段山路。但是30迄天，这个登山客说疑似出现高山症，家己踮伫咧营地等待救援。尾手今仔日是由直升机来救援，落山送病院。有专家提醒讲，网络参加爬山团是煎熬掌握团员的体力甲能力，风险是真悬。搜救人员伫山林内找找等待救助的人，51岁姓黄的女子甲7名登山客，顶个月28出发爬南一段，不过伊第2天开始体力衰退，亲像出现高山症，甲团员协商了后，1月7日家己留伫三车营地等待救援。他是躲在他的帐篷里面做休息这样子，然后他说他很冷，那他就是咳嗽，然后他走路会没有力气。直升机透着强风慢慢挖近，真歹天气，互搜救人员行伫要2天才找到人。姓黄女子无法度行路，找是透早由空勤直升机协助后送。同行有人在接下来的3、4天里面是有帮助他，比如说帮他分担他的包包啊，然后给他吃一些紧急的药物。姓黄女子送医了，无大概因为事故捌团工，伊互团员放分照，伊赶紧透过搜救人员澄清，不过因为伊是透过网络家己自助登山团，袂少山友也提起网络交谈风险。网络
自主传它的风险在于你不知道你跟到的是什么人，对方会发生什么事情你不知道，在你发生事情的时候会不会照顾你也不知道。对，这个风险毫无疑问是太大了。除了找熟悉人结伴，也是参加有口碑的小型商业团，专家也建议新手也是资历较浅的人，一定要确认体力能力敢是甲团员差不多。若无体力无好，也是一旦身体出状况，就可能加别患，也是对未着，增加自身的风险。公司新闻采访报道。卫福部青沙公布，国内中部新增加一个本土的麻疹个案，是一个30多岁的查甫人。伊伫去年12月28就互人列做接触者，落尾也出现疑似麻疹的症头。但是伊顶个月27到这个月，煞到高雄看表演佮旅游，关大迄天已经出麻佮四界拍走。因为无遵守自主健康管理的规定，高雄市卫生局会开罚上济30万。餐厅内底工作人员无因备料，高雄出现本土麻疹患者的足迹。30几岁来自中部的确诊者，青沙县公布确诊，但伊去年12月27捌落南到高雄大，二伯下晡去为母爷看表演了，搁去新城区一间餐厅食饭，迄天暗时转去中部。应该就是要待在规定的范围内，对，以免就是又感染这样。根据了解，确诊者去年12月22日伫中部一间病院陪病，27到高雄带到二伯暗时，二伯迄天因为共占病房，个案确诊麻疹，伊互列做接触者，并伫2出现发烧、畏寒的症状。30就医了，煞搁伫31走去高雄找朋友，找伊出诊了，继续拍走，找2才紧急就医。足急出现伫高铁、捷运甲真济所在。与确诊者接触后，大约10到12天会出现发烧、咳嗽、流鼻水、鼻炎等症状，平均大概14天会出现疹子。他问我有没有戴口罩，我说我一定戴口罩，但是他说对方没有戴口罩，那至少我有口罩保护我了。然后卫生局就是下午请我再去打疫苗。卫生局考起接触者185人，无辜受牵连，互店家感觉真无奈。针对确诊者无遵守自我健康管理，卫生局会以传染病防治法开罚上悬30万。因为麻疹出诊前后4天的传染力强，会透过空气、喙烂等传染。卫生局嘛提醒，若出现疑似的症状，要做好防护并赶紧就医。公司新闻陈焕宇、陈显坤高雄报道。台中市乌日区一搭边交道，初二暗时有一个70岁的妇人人被过车路，煞互一台车撞。但是这个驾驶无落车，颠倒搁一摆到过妇人人的下半身，伊的手甲骹腿骨都骨断。落尾警察有找到这个驾驶，依法送办。另外，台中阁发生公车违规驾驶客着乌多摆的事故，警方表示会开罚。一台车位巷仔倒滑出来，要通过台中市乌日区顶市巷的变交道，按过驾驶无注意到一个妇人人当伫过车路，甲人弄倒伫涂骹，前脸阁甲妇人人的下半身搞过。虽然肇事车有小可停落来，毋过驾驶无落车，随开车倒离开现场，而且后脸阁再甲妇人人的骹搞过。现场变交道的保全维护甲车砸落来。我就出来看啊，看遐有人啊，迄个人啊，我就进来甲救啊。陈男驾车碰撞行人后变形离去，造成周女右手及左胫骨骨折，所幸经送医救护后住院治疗，无生命危险。车祸是伫初二暗时7点发生的，70岁妇人人风弄掉了后，就倒伫变交道内，保全赶紧甲人扭去变交道外，佮通知119，甲伊送医。妇人人的手甲骹拢有骨折，毋过无性命危险。警方透过车牌追查，已经通知肇事逃走姓陈的驾驶到案。同款伫台中，阁有公车违规，那一路离头前的机车正晚，阁违规下过双黄线，超车的时阵阁无细意会着机车，嘛差一点去弄着对向另外一台机车。公车驾驶行驶于道路，于超越前车时未保持适当之间隔，其行为违反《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第47条1项3款规定。初三下晡4点外，一台通联客运公车经过雅宽路2段时阵，后面将翕到真含的违规行为。警方伫确认画面了后，已经确认这台公车违规，会通知公车驾驶到案说明。记者综合报道。南韩高级公职人员犯罪调查处初三要抓南韩总统尹锡悦接受阻挡，调查处是发文予代理总统崔尚木，要求总统警卫处袂使阻挡逮捕的任务。
另外，虽然今仔日当地气温零下1度，伫咧总统官邸的外口，也是有支持温室外的民众伫咧示威。占据伫首尔汉南洞总统官舍大车路口的大批的迎喜悦支持者，随时即天天气摄氏零下1度，不过大家拢精神正好，伫咧花口号会着标虎港旗啊，一寡政治立场倾向保守派民众。手内举的旗啊，除了韩国的太极旗以外，也有美国的青条旗，甲用英文写的停止撤资的标语。这是2020年美国总统大选，川普选输了，支持者积极选举结果时阵发的口号。 트럼프 대통령이 그 윤석열 대통령에게 힘을 실어줄 것 같고, 내가 믿고, 그다음에 탄핵이 이게 옳지 않다, 위법이다라는 것을 좀 더 힘을 실어줄 것 같습니다. 그래서 탄핵 무효가 될 거라고 믿고 있습니다. 韩国的英文报纸《韩国先驱报》吹沙一篇标题是：为什么尹锡悦支持者会美国国旗的报道，特别解释南韩保守派特色。 青条旗对来讲是反共的象征，也是美韩两国安全伙伴同盟的代表。同款情形也捌出现伫咧2016年甲2017年反对朴槿惠总统被弹劾的街头示威活动。因所传送的信息是坚定的保守派立场，亲美国的方向，一个彻底反对国内任何左倾或者是亲北的势力。 另外，南韩公调处替发起签发的逮捕令，要去总统的官舍执行任务无成功了。崔沙是转向代理总统崔相木发送公文，要求代理总统下令总统警卫处卖阻挡拘捕任务。崔相木伫咧几工前无顾到执政党的反对，任命2位宪法法院的法官来满足国会在野党的部分诉求了，引起执政党强烈的批评。总统办公室的高级幕僚甚至是全体请辞。 公司新闻王慧文编辑。继续来看，南韩总统尹锡悦宣布戒严的风波是引起人民的不满。街头巷尾拢通看到抗议的标语，有真侪大学生嘛拢徛出来表达诉求，争取因理想的未来。下暗7点半，公司台记台青春咱的梦要带大家来去韩国，听这寡少年人的心声。 延世大学学校的门口，有位少年大学、高丽大学、甲延世大学等等南韩国境大学的学生来到这，因要抗议因的总统尹锡悦向颁布戒严令，编辑出来，大声要求伊都要落台负责。 우선 비상계엄 선포는 정말 있을 수 없는 일이었는데 그거에 대한 책임을 그 누구도 지지 않고 있어서 그거에 대한 책임으로 윤석열의 탄핵을 요구하고 싶습니다. 这场抗议的背后，其实嘛显示韩国社会长久以来世代对立，也有少年人承担的经济压力。根据2024年南韩统计厅的调查，在韩国要食唔讨谈的少年人数量已经有达44万人，创下历史新高。若是有结婚的话，爱生囡仔，爱养育费，这拢算入去了，因就发现吼，不管我哪拍拼，吼，就拢买袂起伫首尔的厝。 也是不管我拍拼，拢无法度应付将物价起飞这种状况的话，因规去选择就是躺平。对真侪韩国的少年人来讲，就算面对世代对立、甲同学碰撞等等的压力，不过因也是有一个共同的梦想，就是守护韩国的自由民主，消除社会上的不平等甲对立。 그래서 정말 저도 막 생일 때도 뭐 소원을 빌 때 정말 우리나라가 평등한 국가가 됐으면 좋겠다, 불평등이 해소가 됐으면 좋겠다라고 빌고는 하는데 정말 어려운 거를 알지만 그거를 정말 민주주의의 가장 필수적인 요소라고 보고 공존이라는 것이 왜냐면 모든 국민이 평등해야 한다고 하지만 这阵去行路抗议的少年人，因用手灯代替蜡烛，象征因的希望袂去互拍花去。 为了因心目中的民主甲正义，要为家己甲国家来发声。记者陈雅顺、连新维韩国报道。立法院进前三读通过选罢法甲在违法的修法，但是国民党团即阵函请延后，慢请予总统来公布。行政院长杜英泰讲，若是立法院认为这2个案件有问题，决定无要送是真支持，也强调在违法若送出来，一定会由于依法来救济。 国民党团是回应，只要行政院按照法律行，拢会来尊重。民众党团是认为通过在违法，则是实现政见。
立法院伫最近三读通过宪诉法、选罢法、加在违法修法，继续引起调解攻防。其中选罢法、在违法两个案件，国民党团喊者将反由总统公布。行政院长杜英台随时讲，若国会认为这两件案件内容有问题，从此就无送出，正欢迎。杨古也强调，在违法若是送出来了，一定会依法救济。如果用一种计算算计的方式，是想要在年假之前才送出，会造成行政院必须在年假当中来开会。我认为这个是对全体公务人员极大的不尊重。财政收支划分法跟吹哨者保护法，处理完了，都已经3读通过了。漂亮。我说过，台湾民众党是一个兑现政见的政党。不是像民进党一天到晚开芭乐票。民众党团强调，在违法修法通过是兑现政见。国民党团是讲，只要行政院依法行政，拢会尊重。民进党团是表示讲，会继续推展立法院正副院长改选，加罢免哪赢科学立委来反制。我们要双罢，第一个要罢免政务院长，第二个要罢免国民党41个区域立委。都应该把它爆掉。柯总统啊，像小孩子一定要在胡闹，这根本假议题啊，不可能成立的。江江大党执政党怎么会去做这种傻事呢？是唯恐天下不乱嘛。因那行政院对宪诉法提复议，立法院长韩国瑜将会伫找啦调集党团协商，讨论宪诉法复议案的投票时间。不过，这马团讲有哪些立委担心，另外可能会动拖过复议案法定的15天处理时间，和法案直接失效。哪些党团是讲会看民进党团的态度来避战，针对争议法案救济手段，那就是继续过招。公司新闻采访报道。台中有2间违法的租二搭套房，互人罚2摆，命令停业，佮违法继续接人客。市政府初二参台电，佮有台水的人员强制断水电。虽然即阵根据中央佮地方的统计，这几年违法的租二搭套房哪像有咧减少，但是学者讲，真侪违法的租二搭套房是咧各国的平台招人客，政府是真恶管理。市府管理局初二会同台电、台水甲警方，对这栋违法自租套房进行断水断电。经过2次的裁罚，并勒令歇业之后，仍然继续营业。我们市政府依照《发展观光条例》第55条跟《行政执行法》第27、28条的规定，强制执行建筑物的断水断电。另外，为伫房价上款的这栋违法自租套房，同款防断水断电。根据台中市府统计，去年客查自租套房503摆，比2023年增加大约1倍。那些违法佮裁罚的件数有153件，煞比2023年少大约24%。管理局认为是加强处理有成效。以交通部观光署的统计来看，2023年全国列管807间非法自租套房，去年1到9月剩583间，也明显下降。不过，观光学者认为，实际数字可能更较侪。又会在春风吹又生嘛，所以只等于是未来怎样去做有效管理还是这个相关部门必须要来想办法处理的。吴总统表示，新冠疫情伫2023年5月结束了后，国内观光渐渐回温，真侪违法自租套房利用 OTA 国际订房平台招价，互政府无法度管理，也互客查更加困难。公司新闻采访报道。婚礼的启动农会公布，今年年尾奖金平均有10.4个月创下新高，初三就有员工领到正百万的年尾奖金。启动农会表示，这几年农会经营家己的品牌，用茶饮饮来行销，拢互生意是加真好，也透过奖金，互员工提升服务品质，真做好的循环。农会员工愈加金铺下看到年终奖金至少笑甲真欢喜。而农会服务我40年的林先生，伊就领我100万奖金，伊也讲这是伊伫农会工作生涯领上侪年终奖金一摆。6位数，将近7位数了啊！最近这2年又成长的突飞猛进的，最近这2年。这是你第几次的年终？第3次的年终。第3次。这次你多少？这次哦，6位数。6位数。
启动农会表示，农会员工大约50人，今年有2个人年终奖金超过100万，年资上资前一年的年终奖金约40万，平均年终奖金10.4个月，促2年上悬。上主要就是透过绩效指标经营以自创品牌，翕电影印订行销，提高销售效益。各个方面拍短影音，我们做团购、做社团，我觉得一起把所有同事的士气带上来之外，我们也带来了高额的年终奖金，10.4个月，不是梦。我告诉我们同事，双薪更不是梦。启动农会表示，过去农民上烦恼的就是农产品销售通路少，也不过最近几年农会积极转型，让在地农产品卖真好，农民收入自然增加。再加上以悬的奖金制度经营，让农会当前服务提升，绩效变悬，要让服务农民成做良性循环。公信新闻采访报道。国定古迹赤坎楼海神庙即阵正咧修复期间，台南市文化局特别邀请艺术家伫咧铁片围篱顶面为24北小红神的故事图样。测试国办台语的导览，邀请布袋戏团来介绍，要互民众认捌府城的信仰文化，嘛互古迹有一个新的风貌。今日文昌阁入口有一把开心哑铃，台语食饱杯，甲游客拍照好。边仔又有小连续24百图，来讲一段府城宫庙新民军身大乱斗的故事。详细看这把画甲真有路的图，拢是画伫当咧修复的赤坎楼海神庙的铁片顶面。这是艺术家蔡伟林的创作，用作家靠边顶写的小红形来做题材，甲故事内容转特图像。作品创作是我觉得就是延续徐冰老师的概念。他把一些好像我们生活周遭很常看到这些神明的图像，然后我们把它融入在故事里的时候，你就会发现原来这些故事里面当中有这些趣味。因为有时候我们常常在拜神，但是其实并不太知道说里面的神明它发生的一些事情。虽然这阵工程也未完工，不过文化局专工申办专台语导览，而且苏俊英将中办公剧团结合布袋戏，让民众先来体验霸丹古迹的新风貌。邀请艺术家们来在这些施工围篱以及防尘网上进行艺术创作。那这些艺术创作呢，表达了我们台南的历史文化、民俗风情。一来，互大家来趣味好笑；，搁再来，互咱大家体会讲，较早的人伫咧面对信仰、面对文化，伊用什么款的态度去甲表现。台北图阁有台语讲解 QR code， 互乡亲一概听到开。漫画来看到一个哈哈大笑，到尾啊就讲，咱倒转来卫星做咱个来认真啊思考，咱人甲神明之间的一个看法。这回赤坎楼让30档才阁征收，主要因为长期使用，甲环境气候的影响，地势建筑有寡酸长。文化局讲，未来民众来遮通看到17世纪到当的历史文化，嘛通进一步来认捌府城的文化。记者苏台南采访报道。长期帮助慰安妇阿嬷的妇女救援基金会，当咧因的阿嬷岛博物馆展出一寡阿嬷过去接受艺术心理治疗的作品。透过多样的艺术作品，让民众以多元的角度更加了解这寡阿嬷的过去。红色蜡笔画的心，若像花的烧，搁写心中一把火。这是2004年的时，有慰安妇过去的满妹阿嬷伫妇女救援基金会工作坊的作品。妇援会为1996年开始举办工作坊，透过艺术心理治疗这寡方式，帮助慰安妇阿嬷安大无好的情绪。即马工作坊收集的作品，等咧妇援会的阿嬷岛人权博物馆展出。希望可以赋能，就是借由让他们在创作啊，还有参与活动的过程中呢，意识到说，自己其实是有能力的，还有他们的决定也是很重要的。那让自己了解到说，他们可以照顾好自己。那我们同时也会传递一些概念，就是说要可能照顾自己的身心啊。博物馆表示，通常民众对慰安妇议题的想象，拢是艰苦、黑暗这寡负面的感受。博物馆希望透过这寡阿嬷的作品，看到一般人想象之外阿嬷的无同面向，以多元角度实在这群人。这个词我第一次见到是在我的我高中的历史课，那时候看基本上都是为了考试。帮这些阿嬷发声或倡议的时候，会觉得说，他们只是受害者，他们就是唯一代表是我们文化或国族受害的一个象征。可是其实并不是这样子，他们还是有他们的生命经验，那还是有一些不一样的东西想要跟我们分享，只是可能往往没有这个机会。
扶安会长期帮助慰安妇阿嬷争取权益，虽然因服务的上尾一个阿嬷已经伫2023年过往，基金会也是当咧透过展览推动慰安妇议题深入扩讲，正式创意这款方式，继续互大众熟悉这段历史。记者林旭凯台北报道。明仔天气如何？咱来看各地头的详细天气资料。北部地区14度到21度，中部地区14度到21度，南部地区14度到25度，东部地区15度到23度。外岛地区12度到18度。感谢你收看今仔日的公视台语台 AM 新闻，我是郭碧君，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咱再会。6点钟的戒严令，人民找到戒严的方式。 우선 비상계엄선포는 정말 있을 수 없는 일이었는데 그거에 대한 책임을 그 누구도 지지 않고 있어서 그거에 대한